有真爱香满庭，宜兴传承何家乐。大家平安，这里是屋檐下的时光，希望宜乐的香气常漂布在您与所爱的家人身边。逃跑虽然可耻，但是很有用。月色一生的精彩我们都很熟悉，人生一次次的脱序为先例，我们看到约瑟虽在惊疑中，总是能够很快的将心稳定下来，因为旁人所观察到的，耶和华与约瑟同在，相信他自己也必意识到，因为你们的意思是要害我，但神的意思原是好的。约瑟一次次验证着神的意思原是好的，让约瑟在患难中发展出一种韧性，如同希伯来书6:19，我们有这指望，如同灵魂的锚，又坚固又牢靠，且通入幔内。约瑟灵魂的锚，有时强有力的镇定，有时却快而速的逃跑。面对困境的约瑟，我们常常看见，然而约瑟也曾经在困境中选择逃跑。服务于波提乏家中时，面对老板娘强烈的色诱中，约瑟推拒逃跑拉扯之间，想不露痕迹全身而退是不可能的，留下被扯掉的衣物，陷自己于百口莫辩的窘境是合常情的推理，但是他宁可被诬陷入狱，成为人茶余饭后闲闲嗑牙取笑的段子，但不能做这大恶得罪神，正是他灵魂的锚在神眼中极沉的重量。来到新约，保罗也说，你们要逃避淫行，你们要逃避拜偶像的事，嫉妒、纷争、毁谤、妄疑、争竞、贪财，你这属神的人要逃避这些事，你要逃避少年的私欲。匈牙利有一句名言，逃跑虽可耻，但却很有用，意思是虽然逃走了，但至少生存下来。是的，不做恶事，远离恶行，让我们在永生的神面前可以生存下来，让神愿意与我们同在。与您共勉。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您还喜欢这样的内容，希望您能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愿主耶稣基督赐您与所爱的平安。